又是发财的一天。海参，看看，怎么还不小呢？这上游海参圈里边加来的那个，妥了，一个星期的营养有了。我估计等大风过后吧，差不多还能有。天天你就溜达，赶海能不能赶上东西啊？不一定，但是你就溜达，哎，绝对有意想不到的收获。明天抱着有大鱼，你看天上的星星都没有了，就能看着地上的星星了。这不发财了吗？这不，哎呀，你看我捡了个什么？龙珠。完了，这个好像是坏了，这个进水了，老沉了。要这要不坏的话，最起码能卖10块钱。哎呦，老沉了。哎呦，这不行，这拉倒吧，这提了不动啊，这个。哎，你看这啥？啊？螃蟹吗？这不是？啊？是螃蟹。螃蟹，哎、是是螃蟹，螃蟹。哎还挺大呢，哎呀，哎呀，花盖蟹，花盖蟹，哎，花盖蟹还不小呢，公子，怪不得这么厉害呢。哎呀，那挺厉害的呢，这不错，这石头底下应该还能有。你翻一下看这个，正常的一公一母应该啊。就有一句话嘛，叫做一山可以容二虎嘛，必须一公和一母，这是公的有了，母的还得有啊。没有，行，这公的也行。你看别的石头还能有，估计就这大风啊，你就能看到很多的这种生蚝壳。生蚝壳，哎呀，八爪鱼壳里边还藏了一只小章鱼啊，这不巧了吗？一只小的不大，这吸力，看看这一个小吸盘，这一下就吸起来了，这吸力老大了，给这个壳给它带过去吧，要不然我还以为是一只生蚝呢，没想到是一只章鱼。行，这也可以收着，不错不错，今天晚上好东西真的多呀。哎，这还有个，拿铲子直接咔一摁，咔一下子，哎，对，坨，哎，坨坨坨坨，是赤小红吗？不能夹着我的手，不能，这螃蟹夹人一点都不疼。哎。哎，这是母的，这个和刚才正好凑一对儿，走吧，正好够吃，一人一个的了。哎，这有海星，哎，这海星还在这爬呢，这是在里边冲上来的，应该是，这是海星的足，你看过吗？没看过。这个海星可以，我以前刚刚开始干海的时候，就是我周边的那个海的海星都让我抓走了。这怎么能吃？啊、这个啊，能吃。以前我个朋友吃完，现在还搁土里埋着呢。但是这个不太建议吃啊，这做成标本还挺好看的，吃的话还是谨慎一点。这个带走吧。发现了一只扁玉竹，还在那爬呢，看上面两个小触角没？有点小了，要大点还行，但是也能吃，这个带过去。哎，你俩在干啥呢？啊，哎呦我，哎呀，夹我！那个馒头蟹也会抱着媳妇跑，他也抱着媳妇跑。行啊，可以啊，夹我一下，我忍了。看在媳妇面子上，我饶了你。这有个海玉米，你见过这海玉米吗？这海玉米会发光，就是以前他们开演唱会的时候。啊，就是离海边近的就拽它，一闪一闪亮晶晶，真会亮。你用手摸一下，准备啊，预备开始摸。哎呦，看不看见？快点！哎呦，亮不亮？是不是香？一会儿没电了，它是充电充的慢对吧？海玉米，这个也叫海仙人掌。这是充电俩小时，然后蓄能量一阵儿啊。它这个是里边是水，它一受到这个摩擦力之后，它就变亮了。它挖坑埋上嘛，它能充会儿电还能亮，等一会儿可能。这个就夏天的时候能亮，冬天就不亮了。你们眼看着前面像个水藻吧，其实这里面有好多虾。这个虾一般朋友们应该是没见过，给你们看一下啊。哦，在这上面有那个小点的，还在动。斑节虾，这个虾由于太少，没法吃。你看这像不像一根草？是不是特别像？看一下啊，它这个挺强的，这个吸附能力呢。你看它小啊，但是它的吸附能力特别强，在手上一下子就刮住了，就下不去了。没吃过，可能不太好吃，要么就是因为它没有肉。要是有肉的话，凡是它应该是活不到现在。哎，行，带你们看看就行了。看这地上密密麻麻的，全都是那个玻璃牛，小金钱螺。就是它太小了，要是大的话，可以拿回去做点面条啥的行。这玻璃牛呢有一个有意思的事情，就是你一旦用盐给它撒上去之后，这玻璃牛就会跳舞。看，开始。密集恐惧症的闭眼睛啊，举个酒，别真整密集恐惧症。这个也是一只海玉米，也叫海仙人掌。这个和刚才那不一样了，这个上面的时候有那种小触手，很可爱的。它就是靠这个小触手，咔咔咔咔，就是来回抓，然后吃这个海里边的这个微生物啥的，就长大了。试一下亮不亮？哎呦！哎呦，水里的老亮了，这水里的亮啊！这个我没吃过，就一般的都说能吃，我呢一直都没敢尝试，就怕视频断更了就不太好了。先给它埋起来吧。其实大自然真神奇哈！家人们涨潮了啊！今天的收获还行，两只小螃蟹，一只八爪鱼，还有一个海参啊，这是能吃的啊，不能吃的基本上的时候就没带。但最主要的还有一个我们的球，明天抱着有大鱼啊，不一定能不能赶海。如果明天要不能赶海的话，我们就在小院给你们露一手啊！如果要是不下，明天我们继续赶海。那我们下期再见，我是张文明，有缘关注吧，拜拜了。
了。